22号下午，台中天空一片灰蒙蒙，不止抬头看不见蓝天，就连远方的大肚山也被空污给笼罩。而这也让民进党台中市长候选人蔡其昌再次紧抓空污议题，猛攻对手吴秀燕。空气的品质太糟糕了，不是今天而已啦。吴市长每次只要这个台中的空气稍微好一点，他就叫市民朋友抬头看。那卢市长已经很久没有叫市民朋友抬头看。话讲到一半还忍不住咳嗽，因为空气品质实在太差。蔡其昌痛批卢秀燕政见跳票，市长应该再换人。卢市长不只应该道歉，卢市长应该为4年前空气这张支票跳票，其实他应该要负责下台了。做不到，我觉得他就应该要这个下台来负责嘛。不过空气品质到底有多差，透过台中市环保局网站可以看到，22号下午3点，16个 AQI 观测站中，西屯、文山、丰原等9处空气品质通通亮橘灯。就连老百姓对于卢秀燕4年前喊的口号“市长换人，空气换新”，恐怕也无感。环保局于今早即派员前往中火稽查，并协调中火降载减排。另外也建议中央环保署协调台电公司启动降载措施因应。市府表示将持续监测空气品质变化。只是投票日在即，空污议题又成了新战场，更是决战台中的攻防焦点。继续，赖欣宜、严凯旭、赖文忠、赵建麟采访报道。